记者林慧琴台北报道，今日是世界气喘日，台湾胸腔暨重症加护医学会理事长、高雄长庚医院副院长林梦志表示，国内近88万人因气喘问题就诊，其中25岁至65岁族群占42%，提醒民众若是有胸闷、咳嗽、呼吸困难等症状，且超过2周迟迟治不好，最好进一步就医检查，以免错失治疗时机。台湾胸腔暨重症加护医学会公共事务工作小组召集人、罗东博爱医院副院长邱国清说明，引起气喘常见原因是接触过敏源，例如尘螨、霉菌、毛发、宠物皮屑，其他尚有抽烟、二手烟、呼吸道病毒感染、月经周期影响、胃食道逆流、接触刺激性化学物品、从事或长期在油漆或粉尘的工作环境。林梦志补充，环境变化也会影响，例如温度突然改变，或是机车废气排放的移动性的污染源，工厂与工业区生产制造过程中的排放物，以及沙尘暴等空污因素，均可能造成呼吸道发炎、狭窄，进而导致气喘。林梦志强调，虽然气喘可能无法完全根治，但透过保持居家环境清洁，例如经常清洗枕头、棉被，防止尘螨入侵等，再搭配药物治疗，可以使病况控制良好，不再发作。因此患者不必过于担心，提醒若是有胸闷、咳嗽、呼吸困难等症状，且持续超过2周迟迟未改善，建议可以进一步就医检查，以利早期发现、早期治疗。为了响应世界气喘日，今日举办2018走出健康肺活动，在台北市的花博公园内展开3公里健走，邀请病友、民众共同参与，呼吁社会重视儿童及成人气喘问题。